室友在给出租屋里2个房间里看空调，最近要给那2个屋子里装上空调。现在夏天了，非常热，好乖，是不是？这个是什么玩意儿？这是插电的那个表是吗？贵不贵？便宜有便宜的道理，贵有贵的道理，看你是买便宜还是买贵。看。